您好，我是李诺亚，欢迎您收看今天的老中新闻。最近《纽约时报》报道，旧金山18岁以下的人口只剩下1/3，在全美国主要大城市中，旧金山是儿童人口比例最低的城市。旧金山的孩子都去哪里了？《纽约时报》这篇名为 Where have all the children gone? 报道点出了原因，超高的房价，难以驾驭的教育系统，迫使年轻父母带着孩子离开旧金山，搬到拥有庭院的城郊社区，让子女就读当地的公立学校。儿童大量迁出，使旧金山18岁以下的人口只剩下13%，远低于纽约的21%和芝加哥的23%。旧金山大约有12万只宠物，数量几乎和旧金山的儿童人口一样多了。有许多地区，宠物美容店甚至比学校还多。新闻继续关心，许多住在奥克兰的民众正在串联，建议市府拆掉分隔奥克兰市中心和西奥克兰的980公路，因为这条公路在全美国10大最糟糕的公路排行榜中榜上有名。有民间组织建议拆除980公路，将原址改建成一条大马路，疏解奥克兰21条道路拥塞的现象。其实，拆除980公路还有更深的含义。1980年代新建的980公路原本是用来改善市中心到外围地区的交通，但是许多人认为2里长的980公路其实是为了改善通往富裕白人郊区的交通。这条道路其实是区隔贫富的界限。拆除计划已经获得奥克兰市政府的支持。市长 Libby Schaaf 说，980公路在奥克兰刻下了一道疤痕，将居民和机会隔开。美国的大富翁到底有多有钱？ AIG 高级客户集团的最新资料显示，美国巨富平均在海外拥有9栋房子。这些大富翁的房子有一半集中在美洲的墨西哥、巴哈马群岛，还有加勒比海地区。有些大富翁在欧洲也有房产，其中1/2在英国，9%在法国。这些身价超高的大富翁，每年支付的个人保险费就高达25万元以上。这群美国的超级有钱人平均还拥有19辆汽车、170万投保的珠宝，以及将近2000万元投保的艺术品。感谢您的收看，我们下次见。